这一街拍，来看看今天又拍了哪些时髦小仙女吧。邂逅一对高颜值闺蜜，两人穿同款不同色的 V 领针织衣，搭配小清新的绿色皮短裙，两双白皙大长腿分分钟展男。身穿黑色运动无袖短背心，搭配破洞牛仔裤，潇洒入骑，手提黑白色格纹包包，浑身散发出酷 girl 的气息，甜美的侧颜真的很加分。短发小姐姐身穿蓝色U领背心，搭配米白色卷边热裤，清爽的穿搭很适合忽冷忽热的初秋。脚踩白色帆布凉拖，休闲又带感，一双大长腿更是抢眼。小姐姐当街上演戴帽纱，对着镜头搞怪的小动作，果然是有颜任性。好啦，今天的小仙女穿搭就到这里了。